一下子到1000有点难搞。没有啊，我标的是100，我直播标题是100。多个生肖我都。我看你在线。关注有理是吧？没有，之前还有那个什么，我在视频简介里面还有发那个啥，前十个加直播群的小伙伴可以获得一些。比较意外的东西。我算了算了。妈，你过来啊！你算了算什么？我算不算前十？不算。你们都是我直接拉进来的那种，就不算了。那样的话，我是第一个，我是不是应该给自己一点礼物？对，这个说得过去。黄衣，我得到小黄衣了。我早就有小黄衣了，好吧。别跟我比，好吧。你没瞅见我分儿都已经白银3了吗，兄弟？没瞅见。来。这些瞅不见。做出准备。黄衣永久了吧？啊？黄衣永久了吧？对啊。切一下，来兄弟，走个音乐。在这里面拉一个。啊，回来，再分享一波。日常分享。我现在觉着，母宝确实很万能。但是某宝有一点让你很难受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某宝的这些人，他的客服大多数时候 你给他发消息他都没法立即回你。对，没法及时回你。而且你就发现，哇，我最近还发现那什么，春节期间其实按理来说客服的话还是会在的，按理来说，但是我发现我买内存条那个厂商，我天天给他发消息，然后他连续好几天了已经，他都不鸟我。你说不是，他厂商他也不设一个那什么，他的厂商也不设一个就是机器人啊什么的那样给一个答，然后他完全没有，鸟都不鸟你，不是你的。对，你看人家厂商虽然春节期间放假对吧，好赖有一个那啥，好赖有个机器人回你一句，他连个机器人都没有，回你一句春节不发是我的，什么都不回，我跟你讲。跳哪里？这儿吧，在这儿吧。3、2、1，走。红响就是你那内红条那地，对吧？对啊，红响。它显示是 AMD 专用条。嗯，对。专用条比较便宜，而且性能也一样，只不过是 AMD 专用。
我本来就 AMD 的 CPU， 我不用 AMD 专用条，其实也无所谓了。我没手，你用。优化没到位。兄弟别这样，我又开始 PPT 模式了，我跟你讲。啊，现在好，现在好多了。我有 M16。 我有 M16。 你要二级包吗？过来，我来搜一下这个，这个附近。哇，我有 mini 幺四，还有一把 VAL， 要不要？不用，我有那个啥。ESS。对 SS 用什么去防你？就带那个四倍，暂时不需要狙，没有到后期圈，其实我觉得狙都没有什么必要。我说我只有狙。再来一次十八杀不吃鸡，那我太人才了啊，兄弟！明天24你要不？要。我这儿，就你刚才二级包的房子。我没看见都。我扔了，这不是 MC16我换了。那个屋子我搜过了。哎呀，你捡到什么漏？什么漏都没有，我有用的子弹，反正什么乱七八糟我全捡走了。是没搜过，这你肯定没搜过，这上面还有 AK 呢，你都不要。这地我忘搜了。对，汤姆逊，汤姆逊子弹给你，搜哥。哎，我有汤姆逊子弹，你要吗？我给你，我没扔，我就扔这儿。AK 你不要吗？我不要。那我把706捡，到时候。捡到98K。走。你确定那个1050它不用充电吗？哦，1050。1050不用啊，不用读供的。它是入门帕斯卡是吧？它就直接那什么，直接走主板电。就直接插上什么的吧。对啊。我用的幺零五零，我还不知道呢。
主板方便。主板不变。六七，信号可大。没有，回头换显卡和 CPU 以后，就会出现一个贼尬的情况。什么情况？就是我电源峰值500瓦，然后我那个玩意儿峰值超了，超五百了，我的峰值超五百了，我峰值达到540左右了。那你等着炸吧。炸不了吧？我觉得。就烧了，可能烤肉了。没有，他们说我之前，哎，那帮人怎么说呢？我朋友都说，其实超那么一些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嗯，只不过发热会比较大。对。你只要不说超个100瓦就行。超100瓦。100瓦真的就很难受。太过分了，100瓦可能会炸。我怎么感觉都被收获的似的？应该没有，这地方真的去。别人需要吗？不要，我红点都齐了。我连全息好用都。谁跟你说过全息好用的？我说红点比全息好用别人。都乱了吧你？全息。哇，你在这儿？全息用着不舒服。上面有个扩，哇哦！这是吓我一跳。应该不是机器人。我屁股有人打。哦。六拳我们肯定是六拳。啥？这俩都是我打的，行吗？还有啊，还有。对。都是我打倒的，好吧？哎，那个人有快速扩容，你不会捡？我已经捡到扩容。不是，那个人是快扩，好吧？嗯，好。快扩比较好。是我打倒的。我打倒的。谁说的？是我打倒的，我打倒的，我打倒的，我先把他打倒了，你帮我补个几枪，然后他就可以死了。哇，带劲，兄弟，这队其实一点都不穷，知道为啥吗？知道为什么我这么说吗？因为你捡了好东西。你有捡到2个8倍。这有一个消音。什么呀？狙步枪。步枪。啊，你用呗。你有？难道说你有？这刚扔死人包那天吗？啊，你有步枪消音啊？有。啊，那个消音给我吧。我只有一个，我那个在楼里，在房里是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嗯，不对，应该还有人啊，我感觉。哇，我感觉还有人。走吧。5.56不够用了。我5.56也不够用，才100多发。5.56最缺，我7.62100多发，我7.62120发，你没人没吧？这个刚出来出来，
啊，真的，全员主席真的好傻逼啊！里面的人都是傻子，明明听到人开枪，他还往街上跑，还往那个道上跑，说根本不管你，进房子不玩东西，继续跑跑，我烧的一皮子兄弟。队友对自己对着自己人开枪，那是最迷的。对自己人开枪就不说什么了，被烧的还是。队友也是机器人。在毒圈呢，在毒圈外面，毒圈外面你知道干啥？外面乱开枪打队友，这是最骚的。对，队友对着队友开枪，这是最骚的。还是在圈外，而且他那个雷扎自己人扎不出来伤害，这游戏没爱了，兄弟。这 B 地儿更没爱，你看咱们右边不是左手，空投位，贼鸡儿进，找个地方去。我看什么？地战场跟你玩的啥？我靠，两个，你妹！我来了，老弟。俩，就在我死那个屋子里面，死的那个地方，左手屋子里面有一个，不是这儿，再往前跑。啊，你看到吗？在那火炉边。啊，你看什么呢？就在那火炉边儿上，你已经死了，来一句，看到了。啊，关键是，可以的。可以的。小会卡。准备。哇，这样。嗯。前十加群有什么礼物？你猜啊。哎呀，我怎么知道？啊，聊什么流？送一个女票。啊，想多了吧你？你倒是说呀，真是。送一个女朋友，还不如我把我自己送给他们。是送两个？什么？你觉得我能送什么啊，兄弟？能送什么？哇，我有什么送什么啦，对吧？能送什么？哎，不知道。有什么送什么？就是我手头有什么送什么。太草率了。嗯。I'll be great, I'll be in the chasing, I'll be great, I'll be doing it, I'll be great, I'll be great. 我要过来找虐了，走。哎，我的点儿呢？我的点儿呢？
事。来兄弟，你点标哪儿了？问你这往哪儿飞？真的吗？真的要去美国玩吗？哇，你真的要游泳吗？你要这么玩吗？对，确定啊？我这儿有一个，我这儿有人哎，还不是一个，好像是俩。一看就是腕子，是游泳的。什么叫我看着办？你个绝情的人。对啊。发现矿石在游泳。啊，落水！你个绝情的人。那下水看一下，我这能不能来你那边？你来不了。我走一段路，我得小声点走。没上岸，因为我看到一个人正在降落，没没下去，保安全区1000多米，哇，2000多米，带劲！我说了，跳的很低，好操的你！我这个地儿已经是找操的了，我已经看见那个人了。我你还跟我绕，兄弟。哇，不是，这个人在哪呢？我都没瞅见。你搞啥？我搞啥？来吧。所以你退出来了。难受，所以下次等我一起游泳。啊？你想多了吧你？这啥枪？这么大个托盘 ？DP 啊。DP 这枪还挺好用的，我感觉。啊，下街包开枪了。裤子都好丑啊。
随意咯，要不然就等最后最后强票。最后强票做 S 别别别别，最后强票的话很难受。就跳你那地方了，应该有一个地方我跳了。玩画呗，哎，剪个防弹面罩，这玩意儿，我真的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能不能防弹，说实话。不能。还有人。看着，我看见人了。很难受，我现在。崩他呀！我崩不了他。为啥？因为我怀疑他有大枪。太他妈自信不好，兄弟，懂？那你说的，我的 UMP 九能帮他吗？能，就在这个屋子、嗯，就在我前面这个屋子。这人还没出来啊？这机器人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机器人啊，在这出来了啊，被他弄死了，他就在我的房里把他弄死，我这边太卡了，正好跟他怼上面，但是不卡绕开你走出。居然有人跟我们在同一个地方，那只有一个人吗？真的只有一个人吗？我就想说，对吧，你居然已经退出去了，什么啊，他们是两个人，他们是两个人跳的，又是帽子，我没有帽子，这补给太坑了，小短裙你开出来了啥、啊，不是你开出的小短裙啊？没有啊，我不是有一直都有开吗？哦，你那个小短裙是活动送的那个是吧？还没到期。对，没到期。
动作。嗯，哇操！他说 GTA 5的最低配置是啥？不知道，没关注过。最低配置，那个 CPU 只需要2.4主频，然后 GTS 450 14G 内存。160G 固态，160G 这么低吗？可能吧。这个配置比 GTA 4还要低。可能优化比较好吧。GTA 4那个优化真的很垃圾。好吧。到时候咱们去抢银行。啊，其实说句实话 GTA 5那个游戏我一直就没玩明白过，它太麻烦了。这个不是它太麻烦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主要是那个游戏太麻烦了，玩我就一直很不想玩，很不爱玩这个游戏。怎么麻烦？哇，这到后期一个任务前续什么太多了，做好长时间。没叫你玩线下？就是线上，我说的是线上。线上怎么可以不做任务？好吧，咱们搞点事情什么的。这就很没意思啊。所以我就只供娱乐感觉。这个游戏就是娱乐用的，没有什么深意思，好吧。I don't know why I got the name of how hard I try。 我那个人类一败涂地那个捏人，其实哎你就别说了，这玩的捏的其实没有什么意思，但是那个游戏玩的可以坑友，就这游戏坑友很带劲。对，以前有一次是17，兄弟们，我觉得他和基佬大作战差不多。基佬大作战没玩过，对不起。也是那种风格，基佬大作战也是这种风格，就一个小人
接下来我要开始展现技术了，给你们展现四倍压枪，兄弟。感觉八倍压枪只能点，就那种一发一发点的压枪，它不能扫，扫的话根本。我说的四倍压枪是扫起来。嗯，四倍压枪和八倍压枪就是真的。我觉得我要凉。兄弟，这么穷的吗？你是？哦，兄弟别！兄弟，这个。独生之路这个游戏真的玩不下去，行，我玩不下去吧，真的很画质比挺好的，我知道它画质挺好，它配置也低，说打那个打着打着，有时候就有一些关卡特别难过，所以我就放弃了。这不是贼日常的事儿吗？最低价格是17块。
我穷的连个二级头都没有，这我就很难受啊，兄弟。嗯，真的，你们如果知道什么叫绝望的话，你们应该去看一下昨天直播场的最后那一场。就是巴哈沙嗝屁的那个。不是那个。嗯，真的，哇，不是那个更尴尬，当时就剩三个人，完了，你知道他那个就那个圈，你知道缩的你根本没。那么会有一个人在山上面，就一个人在山，就那个在，不是，他是整个圈全缩到山顶上面了，特别尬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真的很尬，因为你往山上一跑，在山顶那个就一枪把你秒了。对啊，所以昨天就很尬嘛，我昨天就是在山那个侧面跑的时候就被秒了。就在山上面已经，而且你知道吗？我还抬头去瞄他，我发现这个游戏他做的就是，你瞄不到那个地方，你没办法抬头仰望天空。为啥？就是你抬到一个地方以后，你就没办法再抬了。没有人加群吗，兄弟？我说真的，前十个加群的小伙伴有理的。有什么送什么是吧？对，有什么送什么。包不包邮？问题。我不送食物哎，兄弟。那送什么？就看一下这个圈，送一只，主播用过的牙刷什么的，对吧？哇，这个圈，我刚从下面跑上来，我要跑下去，真难受。就记得告诉我。我去啊，比如什么房管这种东西就不算礼物了，好吧？那是特权。你只要在我直播间刷个几块钱的礼物，不是别刷几个，刷十几个灯笼，我就给你个房管。
双钩。你不如说前几个嘉宾呢，主播带你飞是吧？我没办法带他们飞，万一他们有比我还厉害的，是不是？最起码有几万条消息。你好，我没梗儿，它显示我网络波动异常。别这样，你重新登一下。我上来了啊，不能这样的，兄弟。哇，兄弟，他妈你玩我是吧？啊，网络波动异常，我那一把就剩四人了，我马上就要吃鸡了，兄弟。断线了是吧？啊，你不能这么玩呢，那什么？算了，上什么游戏？就你就搜人类外星人的英文，然后就我直接打的中文，我直接打的中文。中文行吗？第一个是吧？对，就那个封面是红色的，是吧？啊，带捆绑包才30啊！我什么捆绑包？不用捆绑包，24。我买了，我给你，你没有，你就带捆绑包吧。我先给自己买一个。
不用你那个码了，我直接去你那个赠送礼物。对，你让他下着，准备先那啥。哦，我先刚从一下听。衣服一样。嘟嘟嘟嘟。
暖气是猎豹吗？它是怎么冒出来的？我明明没有下。因为嘛，有。你在那个邮箱里面可以，它有一个就是确认接收，它会给你 QQ 号发一个邮件的。你应该有一个邮件在你的那个，有给你发 Steam 官方应该会给你发一个邮件。嗯，对，他给我发了个邮件。你确认接收？他没有什么确认不确认，好吧？没有吗？
我的 Steam 游戏全都没有图标了。对啊，我现在游戏就没有图标。但是我那个 H1Z1 是有图标。我都不知道那个游戏要怎么玩，我就只那个游戏我就看别的主播玩过，我自己没有玩过。我也是看别的主播。我在搜歌，你标。最后不是最后强跳的，最后强跳的。跳是军事基地，好吗？我觉得你可能会喜欢听这个。我觉得你可能会听这个，会喜欢听这个。棒！哇，兄弟，就跳这里。我已经做好了可屁了，声音好小，先跳啊，先跳，跳。我觉得你可能很小。哎，你可以手机挂一下直播间，看我现在放什么。你很喜欢那一首歌，你特别喜欢听的一首歌。你叫奥特曼。哇，你真聪明。你太聪明了。Take me higher 啊。这个装备已经出现，孩子。Take me higher 啊。放哪个？我放的 Take me higher， 我没有放那个奇迹，奇迹在线，奇迹在线太傻了。是日版，但很可惜，很可惜的是，我小时候听过的就是日版的。是日版的主题曲，我觉得也很不错。到现在的奥特曼全都变成了什么？成了特效吧，根本没有以前那种感觉。800多米的毒圈，绝壁能逃过去。那你别忘了要过桥哎。没有过去，太皮了。不用，真爽。哎，我这有 M4， 来。感觉军事基地隔壁的东西。我这有 M4， 这个屋子里有 M4， 去捡呀、啊，你倒是。
这个大房子，我这个大房子二层，不是那小屋，是那大房子，大房子二层。盖好了，我去，那待会儿就可以转战端游了，就不在这里播这个了。咱就可以损友，咱这个互相坑了。我先捏个沙丘，难受，有人。确定很久，走，死，别跑，放心，梗儿都不是我。你是希望不能先没人梗儿，它会自动安装吗？会自动什么？会啊 ，Steam。Steam 游戏哪个不是自己安自动安的，兄弟？还得过桥。你要饮料吗？不用。四倍镜你不要吗？我有一个四倍了，你捡走。走。游泳去。游什么泳啊，兄弟？前面再搜一下，稍微。那前面有没有人？你应该小心屁股后面，因为刚才我在屁股后面打死了一个。啊，他队友后面的多了个机器人。哇，后面是轰炸区，幸好他们跑出来。然后还有其次，要过圈要过毒的话，到时候就搜完这里就赶紧走，就是要进圈了。你要游泳是吗？确定你要选择游泳的方式。只有5.56，看迷你14要不要？要。对，小黄人。
你尽量直接进圈，然后直接上岸，快上岸！有，我标点了，点，我知道了，我没法开枪，我没法开枪，你直接去点那儿。咱小船不是大船，大船能开枪。好的，开枪。只不过用一些比较诡异的方法，真的可以上去。只不过使用一些诡异的办法而已。哎，我怎么下不来了？在水里面。没有没有，在岸上。刚上岸就被我打死了，这小伙子。这两个黄，边上是有个地儿可以上去。哦耶耶，我上去了。啊，你等一下，我过来找你。耶、yeah, ，我上去了，就在这儿。这里可以走上去。这里吗？对的，就在这儿，就我脚底这儿。看呢，我的眼里都是
哪？十五香后。早看到了。你要怎样呢？我跟你说，看房区，你别看我，看房区，房区105那个二层棚有一个。不知道坡上有，这么快就只剩14，这个就是刚才开车那个吗？哇，过来加油，二层，犄角犄角，我要凉。你上来，上来吧，上来吧，上来吧！二层犄角，大战，又是花脸，花脸刃，好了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无所谓了。来，兄弟，来，我在退游戏了。我也是。来，我不直接退游戏，我还要怎么样？来，切一下。开始存有模式。来。